乱了，天下大乱了，兄弟们！谁都没有想到，常规赛无敌的奸计倒在了 KT 手里，而常规赛状态火热的 IG 也与 BLG 完成了身份互换。BLG 呢越战越勇，踏入 LPL 决赛拿到了世界赛门票，而 IG 则光速滑跪，道心破碎，要去冒泡赛争夺世界赛门票了。可以说，无论是 LPL 还是 LCK， 大的可能都要来了。在 KT 3-2奸计拿下胜者组的门票后，那韩华和 T1 都失去了保送世界赛的机会。而随着 T1 后续被韩华横扫，这也意味着4号种子会在奸计、T1 DK 还有 BFX 中诞生。奸计已经有门票，我们不谈 BFX 的门票，我们也不谈。我就说一句吧，许哥自从 S9 出道后，他是从未缺席世界赛的。所以就问现在 T1 的粉丝，你慌不慌吧？本来以为今年的季后赛会比较沉闷，强弱分明嘛，没想到搞着看点真的多起来了。而且今年由于中韩的4号种子要额外打一场 BO5 才能进 S 赛的瑞士轮，而从目前的形势来看，极有可能出现超级顶级的节目效果。毕竟奸计都能输 KT 嘛，一切就是皆有可能的。所以现在我的观赛热情确实忍不住高涨起来了。那么 LCK 和 LPL 季后赛首周到底有什么变态有趣的事情呢？今天赛事周报就和大伙赶紧来盘这么一盘。我们先盘盘 LCK 那边的情况。本来呢 LCK 的季后赛并不复杂，因为奸计、T1、韩华的积分都很高嘛，只要奸计拿下 KT， 直接3兄弟携手出现了。而奸计打 KT 在25年呢是一个 BO3 都没输过的， BDD 在常规赛一度都要被打郁郁了。那时我看赛后采访 BDD 他的发言，我都会感觉会不会这样说话太伤队伍士气了。结果后面我补了一下 KT 的比赛，只能讲 BDD 的素质还是太高了，普城拿的不是工资，是精神损失费啊。主要 LCK 那边队伍少，他们登峰组呢是组内打3轮，如果 BDD 打得拉就算了，可他确实也打得挺不错的，就是耐不住队友太能送。最常规赛的情况就是 KT 打奸计、韩华 T1 这种配置的队伍怎么打都磕不过，除了有一场给 T1 充电冲爆了一场 BO3 外，其他的时候 KT 打前3都是受苦，不是怕输就怕是怎么打都赢不了。而 BDD 就一直处在这种状态里，看着就很让人心碎。 BDD 也是大伙挺熟悉的老朋友了，这些年呢一直不上不下，看到他道心破碎，其实真有点不是滋味。而季后赛上被奸计直接选走时，我就在想，输归输，心态别崩就好。未曾想呢 KT 展现了什么叫做压抑到极致的瞬间爆发。季后赛的 BO5 大家可以分成2个阶段， BO5 的前3把那是一个阶段，比的呢是2队对版本强势阵容的比拼，而后2把的2阶段拼的就是明星选手的底裤了。而这个 BO5 BDD 总算不再孤立无援，卡子直接觉醒，而天运也站在了 KT 这边。第一把皇子直接处刑3叔的潘森和 BDD 携手各种带节奏，双方围绕着中路打了很多的对攻，但中野比拼上最终是 KT 发挥更胜一筹。第2把 KT 想用蛇女来经典 counter 瑞兹，但想压 Chovy 还真的是蛮难的。而自家下路早期被线杀，直接出了缺口以后，那游戏就很早进入到奸计最舒服的节奏里了。奸计这个阵容只要对线压力不大，中期边线起来就无限运营的，中期也是奸计直接磨了4条火龙，把 KT 活活给闷死了，这也是 KT 的经典输法了。第3把 KT 下路虽然爆发，率先完成了线杀，但没用，因为奸计这把祭出的是双边团战 carry 的阵容，而这恰恰也是 KT 最不擅长应对的阵容组，直接是被奸计碾压了一把。而第4把其实是 KT 压力最大的一局，因为奸计也不跟你烧脑了，飞机加 Chovy 的维克多直接亮，再搭配一个波比，准备铁桶阵跟你稳稳拿下了。但是普城在关键时刻面对奸计100%胜率的飞机体系，选择用招牌左一硬扛了比赛啊 ！KT 炸弹人家左一的双破壳，其实真有点说法，因为新版本世界专注是得到了加强的，算是小超模装备。虽然奸计拿了很多版本英雄，但手其实偏短。如果奸计他对线期能够是优势，那 KT 这种脆皮阵容就纯粹给爽了。但如果对线期是 KT 优势，那有双破壳加梦魇机器人的情况下 ，KT 也会是个爽局。所以胜负手就看双方游戏前期的处理，而奸计这把是需要野辅去撑所有节奏的，但偏偏 Canyon 的奇亚娜有点绿色。说真的，曾经3叔的奇亚娜也是让人恐惧的一环呢，但这场打得给我逗笑了。只能说曾经再有熟练度，那也得要练啊。这把 BDD 左一在下路拿到人头加扛住奸计的反扑后，后面就是拉扯局了。如果 KT 有人像往常一样送，那么也有可能会翻盘，但久病成良医，这次 KT 没有犯病，他们把握住了机会。而第5局其实奸计也没招了，前4把能符合他们打法的阵容
容英雄也不剩什么了，所以只能选择一套提速阵容。虽然也是他们擅长的，但容错肯定没有其他体系高。最终 KT 也是鏖战良久，最终决胜局啃下了奸计，也至此打破了 BDD 打满 BO5 未曾赢过的诅咒。KT 真就是生啃下来3分呐！这样看前面输的局那都可以是他们攒人品了，只能说确实 respect KT 电子竞技果然没有永恒的绝对。BDD 赢下比赛后的泪目，确实也让我肃然起敬永远不要小瞧任何老将的求胜心。我以为我之前的思维定式感到羞愧，确实是不容易。赢下这场后 ，KT 成为了 LCK 第2个去往 S 赛的队伍。而除了这一场惊天爆冷外，其实 DK 也差点完成了以下课上。在杀出涅槃进入季后赛后 ，DK 那是被 T1 选走了，但 DK 确实也做好了准备，一度将 T1 逼入了2-2的绝境。从游戏内容也看得出 T1 对新版本的中野节奏变化是没有太多适应的。但 DK 这个 BO5 最让我惊讶的还是 Aiming 的状态太差了。DK 掏了很多新战术，绝对是有备而来，但战术再怎么变化，队伍的结构是不变的。DK 还是很吃 Aiming 兜底的一个队伍，但 Aiming 犯病率激增，让本应该能创造变数的 BP 功亏一篑了。DK 他们的研发精神让他们在第4、第5把拼底库的时候掏出了不少有趣的东西，相比 T1 就有点常规应战了。第4把其实 T1 的阵容要么应该是配卡莎打近场，要么就是配维鲁斯打穿透。厄斐琉斯其实团战他的手是很难摸到 DK 双 C 的，除非 T1 的节奏滚到开前排都能随便赢，不然会被炸弹人 poke 得很恶心。可是 Faker 和 Owner 在拿到这样强节奏的中野组合时，却没有打出太有效的进攻。从这场就看得出 T1 对于这个版本的中野联动是有点不适应的，你这种组合就不可能没有节奏，但偏偏 T1 他真的就没节奏。而第5局 DK 掏出了翠神蛮子配火龙加格温的发育双边， T1 又是没怎么有节奏的一把。如果不是 Aiming 逆天的中路失误，走脸机器人一波送爆炸，其实你再给 DK 发育个5分钟，那第5局 T1 就很容易被闷死了。如果一个队伍的节奏要靠对手失误，那就说明对版本理解是出问题了。所以后面 T1 被韩华3-0横扫完全是可以理解。韩华打 T1 他一定是更注重节奏的一方，但 Faker、Owner 还有 Keria 这3个版本最需要撑节奏的点发挥完全不在状态。Keria 很少有打得这么丑陋的局了，就操作加判断全部都不在线，而 Owner 更是全场隐身，我不知道他在哪。而 Faker 加聊团战的操作更是有点逗到我了那李哥你要这么整，那我还说啥呢？韩华这个队伍其实一直是需要小花生超负荷运转的队伍，就小花生能拉满，那队伍就能打出上限。3线需要他在保证自己野区不吃亏的情况下，去把3路串联起来。而一旦韩华这个队伍能够串联起来，3路的 C 位就能各自接管游戏，对手会有一种按下葫芦浮起瓢的感觉。可问题就是韩华他一直串联不起来，而串联不起来，队伍就很怪。但这场 BO5 小花生绝对有备而来，他的发挥非常完美，所以整个 BO5 韩华的节奏优势非常明显。小花生的思路我觉得非常值得借鉴，那就是入野用积极的野区对抗来提节奏。因为这个版本你说抓线上其实真不好抓，但野区攻防你抓对面打野信息其实还是比较容易的，而只要抓到对面的打野，拿到野区信息优势，用野区的优势去打团队交换反而很容易。像阳谋一般，对手一旦野区失位，后续就很难再做反制了。当然3-0的结果也跟 T1 抛弃自己高熟练度体系来玩一些自己不那么擅长的打法有关。T1 是一个下路线权为发动机的队伍，先解放辅助，再慢慢让中野动起来。而这个 BO5 T1 其实处理的有点像 IG， 虽然 T1 他也能玩吧，但对手毕竟是韩华这个级别加上发挥是安卓发挥，所以3把下来感觉 T1 没有什么画面。而韩华就属于那种他如果能很舒服的稳吃你，其实是不需要大 C 的，就感觉每个人都有 C 的画面，不需要哪个点特别尽力。而这个 BO5 就是这种感觉。那 T1 输掉这场以后，其实整个 LCK 下游圈就真的乱完了。因为这样状态的 T1 BFX 或者 DK， 你要说完全没有机会，我也不觉得包括歼击的爆冷，到底是临场的意外还是斗魂打多的必然真不好说。总之就是斗魂的好玩加上版本生态的变更，让 LCK 那边的变数格外的多了。那接下来就得看谁家的 buff 更硬，我反正是觉得都挺有机会的。但如果到最后真就是歼击变成了4号种子，那就真的有点变态过头了。IG 这条线我想过高开低走，但没想到能低走成这样。第一场 IG 呢延续了常规赛的火热状态，虽然对手是涅槃组同样火热的 EDG， 但双方确实在硬实力上有代差。IG 主要3把都拿到了常规赛自己最擅长的体系，第1把卡莎，第2把云安娜，第3把霞洛。有下路兜底大河的情况下， IG 几乎就能在自己的舒适区疯狂游龙。游戏节奏也是 IG 在常规赛我们看到过很经典的画面，那就是前期拉扯运营，中期给 Gala 喂头，后期 Gala 越来越肥，团战无解。所以哪怕第3
把 Rookie 的卡牌已经是操作幽默到仿佛在练英雄了，但也不影响 EDG 怎么打都赢不了，因为 IG 这套板子就是够硬的，闭环后的容错也是够多的。在和 BLG 经典3番战前 ，IG 也是处在一个气势如虹的状态，但问题就在于这套板子 IG 打太多次，效果也太好了。在台风之战 3.0 上 ，BLG 几乎是做好了万全的准备，对 IG 这套体系进行痛击。BLG 这个队伍聊了很多次嘛，他们极其吃队伍气势，就像去年 S 赛那样，瑞士人一塌糊涂，哪怕换上勋也依旧打得很糟糕，但最终 BLG 熬了过去，深靠操作啃过了瑞士轮。这时 BLG 起势以后，整个队伍就完全不同了。而 BLG 完成对京东的让2追3后，可能我们从场面上看赢的确实艰难，但对于 BLG 来说，他们最重要的自信心已经回来了。而且北川的英雄池在这个版本是一定程度的吃到了野区福利。北川在第2赛段加入的时候，就是野区规划很好的同时，也很会压制对位，通过盯紧对位来限制对手的节奏。而更重要的是，他很注重资源，这点是常规赛 BLG 的一个弱侧。所以当这个版本野区多了一些能 carry 的选择后，北川的风格会得到进一步的放大。而 Big Way 直接来了一波压抑到极致的瞬间爆发 ，IG 明显没有想到 BLG 会在限制自己长板上做的这么绝。之前前瞻跟大伙聊过嘛，Gala 的4个大核兜底，卡莎、于阿娜、轮子、马加侠 ，IG 围绕着这4个能兜底的下路核，能延伸出无数的上中野板子。但问题是，这是 BO5，你必须得抢3分。理论上，只要 BLG 用以抢代办去烧英雄池，到第3把开始 Gala 就没有兜底的核心能选了。所以从第1场开始 ，BLG 他就有意识的以抢代班，他们从常规赛你出什么我来解的解题思维，变成了烧题思维。你玩什么我玩什么，而我英雄池比你深，那我就硬吃你。第1把 BLG 的于娜娜、皇子、阿罗拉都是 IG 很擅长，但既然我能玩，哪怕我玩的不那么完美，但你会更差呀。相当于我用我价值体系里的 A 去换你的 S， 而 IG 这边则变成了解题的一方。只看 BP， 其实 IG 没那么差，但当 IG 没有自己的 S 级英雄时，他们队伍的竞争力其实是没那么强的。这时就很看竞技状态了。而第1把 Rookie 的光头被左手完成线杀，直接导致后续的超中团他只能晚落位，而左手再拿一波人头，戒指9层对线就完全没法玩了。而中路一旦爆线，那么威的打法是没法把局势撑起来的。威的风格大家都很清楚了，会牺牲个人节奏去找团队节奏，这种尝试也不能说是错的。但北川他不吃你这一套。一个很简单的例子，12分钟这里威选择去下半区做团队交换，这对于劣势的 IG 来说可以接受，但问题是他下一轮野区刷新是在自己红区的，他如果去下半区做交换，就会让北川无压力的反3组野。而后续 IG 虽然攻到了2塔拿到了经济，但可以看到北川他不参与这一轮回防。北川呢吃完威的红3组，然后再回到自家野区吃自己的红2，这样一巩固，野区对位直接就爆了呀。虽然看经济没什么差别，但经验是爆了的。如果正常刷，双方会是一个10级对10级，那这样换团队节奏当然可以接受。但威被北川反野了。再次强调，野区反野它是一个零和博弈，你多一组等于我少一组，实际差值是2组，所以结果就是11级打9级，相当于自家少一个人，而对面多了个团战大哥。那后面资源团 IG 自然就没正面可言了。所以威即便在上路有人头进账，但资源团上 IG 是根本接不了的，这就是季后赛版本的情况。而当对手是野核时，更是会放大这种差距。BLG 很轻松的碾压完了第1把后，第2把 IG 还是没有转变思路，他们还在解题思维上。BLG 在红色方1抢卡莎 ，IG 这里为了不让 BLG 拿到他们擅长的冲阵体系，直接让 The Shy 抢了朗姆，但以抢代办的行为，从整个 BO5 的战略来说就已经落到了下乘。BLG 抢 IG 的 S 能够发挥出 A， 可 IG 抢 BLG 的 S， 自己是只能发挥出 B 级的。所以看到 IG 经典的侯家巴德时，就知道这场大概率要难了。而被 BLG 进行 BP 针对还好，主要是 IG 自己的竞技状态也完全不如 BLG，2条单人线几乎都被按着打。好在第3把 BLG 自己救急复发，大好局势硬生生的送了，不然我都怀疑 BLG 常规赛像韩华一样装糖了。但即便 BLG 给了1把的机会，但整个 BO5 的局势还是拿捏的。第4把1抢轮子妈，至此 IG 所有下路常规赛熟悉的体系都烧完了，而相比 BLG 的上中野牌库根本就限制不完。然后剧本又是经典重现，中路拿不到线，然后野区北川又不停的施压，直接导致了威在野区抉择上短路。3分钟这里嘛，本来威入也是要打探照拿信息的，但因为中路有机会，所以威忍不住想去试一试，结果这一尝试野区就自爆了。因为这个时间北川已经在狠狠反野了，本来威不去中打探照换野区，自己也不会亏多少，可这一个错误的选择，你就没有时间再去换红了。
打野位置一旦劣势，能选择路线其实就是会越来越少。IG 的阵容本来就是滚雪球体系，阵容没有前排一点不扎实，往后期拖就很难发挥了。后面什么被单杀呀、处理失误啊，都属于丢失节奏后锦上添花的节目效果。这场失利对于 IG 来说是毁灭性的，除了竞技状态的低迷外，他们相当于认证了，一旦失去了常规赛那套以下路为核的体系 ，IG 在其他体系里那都是没有画面的。后续在败者组 ，IG 面对本来打法就克制他们的 AL， 那几乎就是一个被碾压了。AL 是被微博以3-2打到败者组的，所以赛前会有一些粉丝心存幻想，万一 AL 的状态也很差呢？可现实就是，虽然 AL 输了，但相似的竞技状态明显是比常规赛要好的，这对于他们来讲就是最大的好消息。因为只有相似回暖了，团战端的 AL 才能够有足够的保障。而这场 BO5 也比我想的更加惨烈，主要是 AL 很好的吸收了BLG战胜 IG 的案例。AL 在 C 位的进攻性上是没有BLG那么强的，但他们的节奏能力是 IG 最不擅长应对的。之前的0-21惨案就是输给 AL。说白了 ，IG 以下路为核的体系，你得拖到成型，而前期是需要中野撑节奏的，不需要你起节奏，但起码得撑住。可问题就是，当 AL 不停的针对野区从中野入手时 ，IG 中野的习惯很容易让劣势变成大劣。第一把只看 IG 其实非常熟悉嘛，这就是 IG 常规赛的 T0板子。就我完全能理解 IG 为什么不先抢奇亚娜，因为威的皇子和轮子妈之前都是100%胜率，加上 Mako 的招牌牛头，前3手就是自选啊，符合 IG 需求啊。如果只是轮子妈打卡莎 ，IG 也完全能接受，我玩我强的嘛，你玩你强的。但 AL 他不傻，他自己吃了2次奇亚娜的亏，拿到能 C 的野核，再配上针对你 IG 野区的策略，那 IG 下路大核再怎么刷，20分钟前都是没有影响力的。而我野区15分钟我就能打穿你。第一把其实就是奇亚娜一波骚扰，拿到了人头后，野区领先，游戏直接结束。其实如果他咱不是奇亚娜这种 carry 英雄，这把 IG 还能拖，但奇亚娜就是这类优势不讲理的英雄。从这点看 ，IG 的版本优先级理解也是有问题的，可以一抢皇子，但得办一些微怕的英雄。当自己最擅长的体系被碾压破解时，其实后2把就不用看了 ，IG 已经根基被绝了，所以后面 IG 就输得很顺畅嘛，甚至开始整摇摆位花活了。IG 的中后期处理其实真的算很好了，运营能力不差的，但怎么到中后期呢？尤其是季后赛版本，很多新的中野组合登场后，野区博弈的节奏更快了。优势打野就是能按着对面劣势打野打，而 IG 目前的线上状态加上威的角色习惯，说真的打这个版本就是压力很大。而 BP 策略上 ，IG 意识到这点，意识得太晚了。冒泡赛他们想要有一个好的结果，只能在 BP 策略上做得更好一些吧，你不可能临时再换打法了。而现在的情况就是只做好自己不够了，得做一些以抢代班，同时 Rookie 的赛也得支棱起来才行。好在目前的冒泡赛格局呢 ，IG 大概率还是和微博和京东来争，而这2个队伍的打法风格打 IG 是不太舒服的，所以 IG 粉丝呢不用那么悲观。在接连击败京东和 IG 后 ，BLG 与滔博的这个胜者组大战是暂时我能看到的 LPL 最高战力之争。其实 BLG 换上北川后，虽然让队伍增加了野区压制的选项，控资源也更积极了，可打滔博遇到同样是野区规划大师的卡纳比，川哥确实压力挺大。何况 J.K. Love 和小奶油的双 C 状态都非常好，所以 BLG 最终能啃下滔博这个硬骨头，其实蛮不容易的。前3把交手，其实滔博虽然被翻了一把，但整体来说依旧是掌握住前中期主导。就 BLG 我也聊过嘛，他们的理论上线体系已经因为换线的出现，天然就不那么好发挥了，所以 BLG 玩的很多体系是肯定不那么顺手的。BLG 这个队伍就必须极端，必须敢打敢拼，否则他就没味道。那在节奏劣势的情况下，前3把啃下1把已经很极限了，左手被针对也去博弈赢不了。哥哥虽然有 C 有送，但他对线强度就是在的呀，所以我其实现在已经不会怪哥哥掉点了，这种他就是吃投技了，没办法，被读指令有什么办法呢？反正 J.K. Love 该 C 的时候能 C 就行。而第3把卡纳比的塞拉斯直接无敌单人游龙，怒砍15杀。当塞拉斯加亚索这种中野都能这样出的时候，就说明滔博已经是很适应版本的了。这种 BP 啊，真的是需要很大的自信。而红米给这样选，说明选手的状态真的不错啦。而 BLG 啊，被当人机打完一局后，我当时在想他们败者组要打谁了。说实话，以我对 BLG 的印象，他们是很难快速调整，这样输完人肯定晕嘛。可 Big Way 关键时刻选择换上 Shadow， 靠着人造灭区的 buff 硬扛住了比赛，拿到了 S 赛的门票。有毛病吗？那 Shadow 其实上场，你说真的有什么质的变化？其实也没有。但就像电脑卡了需要重启一样 ，BLG 需要让被打崩的北川冷静一下。而 Shadow 的打法是偏节奏的，
他不会像北川那样完全专注在野区对位上，而且 Shadow 能够一定程度的活跃气氛。第4把我认为最关键的还是让 Knight 抢走了沙皇，如果给小奶油拿到沙皇，局面就会完全不同。然后 BP 端开始经典双边线线权走标局的舒适区了，虽然开始出现卡列经典打得太急被滔博下路反杀的画面，包括后面龙团爆炸时，到这里我想很多标局粉丝应该都挺绝望了。但滔博这个队伍打标局会有一个经典的情况，就是两边团战是谁也不服谁的，就可能换个队拿到优势我就巩固了。但滔博就是爱打架的队伍，而标局这套线权体系它又有 B 团的主动权，所以在小龙大胜后，峡谷团滔博是依旧选择接团的，而不是说我们交换一下资源稳下来，我巩固一下优势，这就给了标局后续操作的机会。为什么标局今年节奏那么多，但大伙依旧是抱着很高的期待？还是因为选手的操作确实很厉害，这种抓机会的嗅觉它就是无法复制的。哎，爆炸果实把奥给弹下去，但有命运的召唤来了个阿闪，找到了对面的2个 C 位，喂，好推，接上链的恶意收购。第4把标局算是靠着几波团战操作升翻了滔博。滔博这个阵容毕竟是有点虚的，一旦沙皇成型，右边就太笨重了。不过这也不怪 BP， 还是标局的 C 位操作秀了2波。而来到第5把，情况又不一样了。这场 B 个尾的 BP 是把红米给做爆掉了。其实我一直和大伙说嘛，标局这个队伍一定是左手玩的越花，他们打的越顺。第5把的交换就是滔博想要中野的主动权，而标局则想靠下路起节奏。那关键就是彼此应对嘛。可左手的这个乌鸦一点，实话讲就将军了。主要是滔博拿的中野他没用了，起不了节奏了，而派克也属于饮鸩止渴。团战真没画面。其实69能亮剑玩个大河上路，什么青钢影格温这种硬扛兵的 counter， 那么滔博下路抗压也不是不行。但问题是滔博能玩的体系很多啊，但偏偏上路 carry 体系他不咋样，所以标剧的铁男加乌鸦一点，就滔博很难玩了。本来哥哥和卡纳比前期已经各种操作扛了点局势出来，创造了点变数，但69一波 TP 下来直接收汁了，他踢下来这样死，我是真的看笑了。哎，有没有一种可能啊，69知道 BP 赢不了，就故意犯蠢帮轰米吸引火力？只能说 BLG 的这个 BO5 赢得很 BLG 好吧，而刷新蜜月期 buff 这手啊真有奇效。BLG 的打野轮换终于算是让我看到了一点不一样的价值。我觉得英雄池这块倒还好，关键是一个心态的调整。北川还是比较闷的，劣势时他可能还需要安抚，而 Shadow 就比较皮，有点勋伟大性格的样子，所以劣势时让 Shadow 来调节一下气氛，其实对 BLG 这种队伍还真是好事儿。BLG 很多时候真不是什么游戏内容啊这种，而是一些气势心态上的东西。当然这个双打野最终对不对，我觉得一个 BO5也不能下定论，但 S 赛门票到手，短期内 BLG 粉丝终于能享受一段了。但我看完这场啊，去看了一下隔壁瓦币的比赛，我只能说瓦币和卢比是不是只能有一边是正常人啊？滔博虽然输给了 BLG 跌落败者组，但我对他们的总体发挥还是满意的。从他们的整个晋级之路来看，大伙可能觉得对手犯病率也太高了，拿下 NIP 和微博本来就属于意料之中，但 NIP 他是能啃下 AL 1分的队伍，而微博更是把 AL 送到了败者组。那这两个队伍都属于硬实力不够，但用一些鬼点子来凑的队伍，而且运营能力是不差的。对应币的中单塞恩、Leaf 的绝境小火龙、小虎的中单莫甘娜、Light 的零作用薇恩，可以说滔博能稳定的啃下来，并且没有一场 BO5 让我觉得滔博他有压力。那这个下线真的就 OK 了。滔博其实是有点怕对手不跟你打架的，但能够从 NIP 和微博的对局中逼迫两个对手进入到自己的节奏，可以说滔博把自身打法的短板补齐了不少。卡纳比超雄归超雄啊，但旧赛就是这种超雄打野的天堂，你不能只享受他的15-1，不去承担他的进攻风险。目前来看，他和小奶油的中野强度在 LPL 也是第一档了。那小奶油英雄池他也在扩充嘛，亚索加里奥这种之前没玩过的也敢用了，效果各异，但敢选就行。包括航，对吧？决胜局派克都敢整了。所以接下来还是继续沿着这个方向去研发。我其实觉得3个 BO5 看下来，还是在上路这块，我感觉绝境69的选择有点不够丰富。我真不是因为打 BLG 发挥差，所以针对69这么说，我是真觉得69他就是差1-2条底裤的。打 BLG 这种有强度的对手，69一些比较普通的混子上路其实是混不住的。关键呢，他对队伍没帮助，这就很尴尬。所以我觉得他需要给自己补1到2个绝活，不是9桶纳这种，而是像他曾经的厄加特那种独门绝活。说真的，打到现在69居然一把铁男没玩过啊，真的有点太不应该了。我是一直很期待69在偏防守的领域能够给一点耳目一新的东西的。我想只有69达到这个程度，那才是这支滔博真正完全体的样子。
京东这条线啊是最符合蠕动前进的。季后赛的第一场就是常规赛表现不佳的京东对上常规赛收尾阶段表现不佳的 BLG。虽然 Scott 的常规赛犯病已经是众所周知的事情，但这个 BO5 还是有点变态了。他不来 BLG 真的没法动坏，所以赛后看到京东白条的梗图也真的有点绷不住。而这场比赛最骚的就是京东前2场其实打的真还挺好，甚至连 BLG 的北川都滴了出来。当时我就在思考，是 BLG 真的被 IG 在常规赛打晕了，还是京东真的觉醒？好在第3场 Scott 果不其然的疯马秀来了，我只能讲该来的总会来吧。前2把京东的 BP 和游戏内容是没毛的，第1把皇子兰博加里奥配卡莎，第2把千珏武器配阿罗拉。厂长在2把游戏中给京东配的团战体系都是特别舒服的，所以赢的也很流畅。BLG 这个队伍啊，团不过就真的没啥招了。而当所有人都想看 BLG 笑话的时候，第3把转折来了。随着中路 Knight 像杀鸡一般轻松的单杀， BLG 刷新打野蜜月期 buff 彻底启动，北川开始激活 Scott 他点燃了 BLG 反扑的烽火。发条梦魇这种组合一旦优势，带球过人点菜就跟农家乐里点白斩鸡一样，突出一个简单又好味儿。Scott 直接交了一个1-8的研发答卷。京东本身就是没位移的小短腿阵容，这样裂开自然就变成恐怖游戏。而第4把 BLG 乘胜追击，来了个莫甘娜打野保约德尔拆迁队，12分钟下2塔就没了。这把厂长虽然也有思路，猪妹配永恩剑魔，中后期进场能力不错，但他们的发力曲线偏中期，而且手比较短，很看 Scott 的对线抗压。结果 Scott 又被单杀了。当左手单杀后露出这样的神情，我就知道，左手要回来了。中路这样死，那勋子自然就只能坐牢啊。猪妹本来就刷不过莫甘娜嘛，中路一劣势，野区就很难玩。POK 长手阵容一旦有优势，那推塔起来也真的不讲道理。而京东的阵容肉搏能力可以，但手太短，这时就显得莫甘娜这手 pick 特别神。其实 BLG 不是擅长劣势追分的队伍，优势组合拳乱揍才是他们的底色。但北川状态很好的时候 ，Scott 也把左手给打出状态了。那第3赛段京东一直来问题不就是 Scott 一旦绷不住，那就真的没声音吗？在连续2把被 BLG 打懵后，那第5局京东选了一套偏高手的阵容，也是不出所料的，因为不够高手而被碾压了。至此呢 ，BLG 走向强势归来之路，而京东则只能在败者组边调整边蠕动。这场失败的萎靡一度延伸到了败者组，面对涅槃大圆满的 EDG， 在纸面上更占优的京东也是打得非常挣扎呀，再次和 EDG 打满了整个 BO5。EDG 虽然配置上差蛮多，估计全队都不一定比配子贵，但他们的运营啊、协同都做得挺不错的。只是当打到 BO5 的决胜时，手里的牌真不够用了。最后一局呢，京东摆出乌龟大阵，经典双 C 往后拖的情况下 ，EDG 还是犯了作为涅槃队伍常见的问题，就是进攻节奏不够紧凑，丢了一龙。而在提速的过程中，安又给了机会，直接就被鱼跃送走。其实这场胜利对于京东来说是应该有，但过程的艰难又给京东很好的磨合练兵，主要是给沉寂很久的佩子一个发泄的口子。赢得再丑陋，那也是赢啊。佩子从这场开始手感也好了起来，而接下来面对同样蠕动前进的微博，京东因为有了佩子的回暖，所以整个队伍反而打得比 EDG 时还要流畅。微博这个队伍说了很多次嘛，缺 carry， 缺终结比赛的能力，而京东相反嘛，他们有终结比赛能力的选手，但怎么搭舞台比较乱。但厂长在对于队伍弱点的理解和研究上是有一手的。在微博有明显缺点的情况下，京东在 BP 上步步为营，比如第2把最后拿的老黑就属于微博这阵容根本解决不了的点。而下路由于知道微博的压制力不足，所以哪怕我先点了对线可能没那么强势的霞落，但我也能发育起来啊，我也能团战游龙啊。说白就是很好的用自己的长板去扛住了会劣势的点位，加上佩子状态的回暖，也是直接在前3把砍下2分。第4局的 BP 京东更是来了个神来之笔，在微博阵容缺乏输出的情况下，率先给微博出了个难题，就是你狐狸我就冰女。微博说我不跟呐，他们选择抢冰女，那京东就亮出乌鸦了。而微博本身阵容缺伤害的情况下，乌鸦属于选了就基本死不了的对局，同时最需要补输出的位置是微博的打野位，那又不是天的舒适区了，那只能选个节硬着头皮打。这把微博其实发挥不算差，团战啊、抢龙啊什么都有，但因为不在自己舒适区，所以就没有说法。最终京东呢是击败了微博，提前送微博去冒泡赛了。当然他俩大概率还会有一次 BO5 的碰面，那次才是真正的终局一战。最后聊聊 A 瑶的季后赛之旅。其实 A 瑶挺受他们常规赛状态影响，但好在 A 瑶的积分够高嘛，进世界赛的容错率就是很大，所以跌落败者组多打多看未尝不是一件好事。我对 A 瑶的理解一直都是他思想出问题了，而第1场2比3上来就爆冷，我觉得原因有2，第一是版本理解没有特别好，给天拿了像奇亚娜这样的版本新贵，而 A 瑶打微博这种风格的队伍，他很难纯靠野辅拿到节奏优势，就属于风格上 A 瑶很难发挥优点，只能去比操作，尤其 A 瑶现在的状态又不是很好。
现在判断问题还是有嘛，比如第5把 KO 致命掉点时 ，AL 他下意识就选择了反打，这波其实卖了就行，反打反而给微博一波的机会。这种忍不住的情况是 AL 现在比较多的一个问题，但这场 AL 它也有2个好消息，第一就是香克斯的状态在回暖，这点从发条无限出击就能明显感觉得到，香克斯他越打越好了。虽然还没有到第2赛段巅峰时候那种稳中带 C 的状态，但开始能 C 已经是一个很重要的信号了。他需要的就是这种信心。第2，则是版本储备上 AL 他有进步 ，AL 之前也有一些王牌体系嘛。这种在 BO5 里主要就怕像 IG 一样被 BP 针对，所以他需要有一些备案，而能搞一些像卡萨丁啊、妖姬啊这些非常规中野，就能很好的弥补队伍在 BO5 里的抢分能力。随着版本的开发，野和英雄一多，那也利好 AL 后续的储备。AL 这个队伍的竞争力一定是不停的积累 BP 变量、积累体系。他们和头部强队相比，个人单点突破能力肯定是有所欠缺的，但不意味着他们没有上限。我一直认为每个队伍的风格它不同，学习的方向也是不同。在败者组开始积累差异化英雄是 AL 正确的积累方式。在败者组首先打强度本身就很有限的 NIP， 这场 BO5 其实打的是稍微有点艰难的，但 AL 硬实力又强不少，所以终结了利弗小火龙的连胜后，有惊无险的挺进了下一轮嘛。而2场输给奇亚娜，基本 AL 对于野区信息的优先级就已经理得差不多了，所以到打 IG 那场就火力全开，塔尔赞和香克斯开始游刃有余起来。这场碾压给到了 AL 回暖的最后拼图，那就是自信心回来了呀。香克斯越打越好，英雄池也越来越深，而塔尔赞的状态和思路也明显比常规赛要强。可以说，此时 AL 已经彻底适应了季后赛版本，同时呢还把状态找了回来。所以之后打京东的 BO5，AL 的韧性也回来了。AL 的韧性不仅仅是说劣势下能够有正确的处理，而是团战端他也找回了该操作时的自信。Hope 作为同样被诟病的选手，他的状态最直接的体现就是击杀和死亡比。他发挥好 ，AL 就会打得很有韧性；而 AL 要是有这那的问题，那 Hope 也会显得很晕。而目前季后赛很明显 ，Hope 开始对位了，所以从打 NIP 开始到京东 ，Hope 的 KDA 开始越打越夸张。京东其实常规赛就没赢过 AL， 主要是京东的节奏能力它比较弱，他们发力期在中后期的团战，而只要 AL 自己 C 位思想不出问题，肯定还是有节奏能力的一方更容易终结比赛。所以两边 ADC 虽然都处在回暖的状态，佩子也打得很尽力，但没用，再华丽的操作它也需要环境。京东虽然有回暖，但更多的是靠 BP 啊，靠个人发挥啊，而 AL 的回暖是大伙一起回暖，这种就是整体性差距。所以比赛看起来就是佩子操作尽力了，但 Hope 有无限的输出环境，根本不需要太极限的操作。现在来看，败者组之旅对于 AL 来说真不算坏事儿，这也是有积分队伍的优势啦，心态压力没那么大呀，还能边练边学。而一旦 AL 选手摆正心态，找回自信，那就真的好起来了。我不需要爆种也能赢游戏，当打满冠不再打满，那指不定能走多远呢。所以很期待目前这个状态的 AL 和滔博后面的 BO5， 我觉得应该也会挺精彩的。总体来说，前排的队伍虽然偶有波折，但总体没有太出乎意料的结果。唯一的变数还是在 IG 嘛，拉胯拉得有点快，都没反应过来就结束了。不过本质上呢，这次季后赛就是一个6进4，滔博和 AL 谁掉下去，其实我都不会太担心。但京东和微博还有 IG， 到底谁会是冒泡赛最后的赢家，这个我就真不好说了。但不管怎么样，这次的冒泡赛肯定会非常有趣，我们期待后续各个队伍的表现吧。那我是袁某人，本期赛事周报内容就这么多，喜欢看比赛的观众可以关注一下我，那我们下期不见不散。